嫡族之妻，亲夫之叛，我伤的还不够吗？我心悦你，绝无半点的虚言。若是我能在战中活下来，为我取名可好？你明明知道，以我的神力，他们伤不到我。你救过我一次，我应当还你一次。此子身份不明，怎可长留于九重天？帝尊。 小心啊！是我自己没有端好。我刚才根本就没有碰到他，他在做戏。既然如今真相已经戳破，你又何必再虚情假意？爱情与天下，我都不可能会放手的。你为何能抵挡住永夜之功？我已经拥有了你的修罗血脉。往日皆是，不可沉溺。 我们也应该告别。若我偏要沉溺你，你说过我们永远都不会分离。你终究是失约了。我不会失约的人，我可以改写我们的结局。 你转西轮可以逆转时间。 你杀不了我的，你能不能死，那是我说了算。无论你如何阻止，都改变不了。这一次，永远不会让你死在我的面前。我能骗你一辈子。你我生来就是仇敌，不死不休。一次次的时光逆转，哪怕只要你愿意一次。 结局就可以改写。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可为何你不放弃自己的野心？别再执着了，做我的帝后吧。